朱颜眼角抽搐，孩子就是孩子，一听说吃，瞬间来了精神。咳，朱颜轻咳，既然想去，那就去呗。姐夫，野兔在哪？在。沈都话没说完，舒展着的眉头忽又皱在一起。你叫姐夫叫的倒是挺顺口。齐野云神色尴尬地挠了挠脖子，这不也是托姐姐的福，我才能在沈府留下吗？姐夫又是待姐姐那么好，只要姐姐姐夫开心，我也开心。齐野云还真是个鬼精灵，在他第一次称呼沈都为姐夫的时候，就已经观察到了他的脸色。大阁领，沈大人完全没有姐夫二字让沈度喜欢，而且眼下这种情况，拍马屁还能吃得上野兔肉，他又是何乐而不为呢？深夜，朱颜回到房中，却发现沈度已在此等候多时。你今天不去书房吗？怎么回房里来了？朱颜说着，褪下外衣，准备洗漱。我们很久都没有一起说过话了，你就没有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听闻此言，朱颜有些不解，我们不是天天说话吗？今天还一起吃了野兔肉呢。我说的不是这些。沈度说话间拍了拍床，他有些怀念与朱颜一起躺在床上讨论案情的那些时光。朱颜自是明白他的意思，显得有些难为情，垂头言道：案子已经了结了，我们之间也没有那么多的话题，我先去洗澡了，等会再说。说完，朱颜便起身离去。看着朱颜略显仓皇的背影，沈度的唇角上扬，今晚他们又可以说夫妻夜话了。次日，趁着沈度不在府中，朱颜将案件又重新理了一遍，却发现了一个让他震惊的线索。原来当年梁曼之死并非传言，是真的由大房梁继仁所杀，而整个行凶过程却被梁辰仲所见。梁辰仲与梁曼关系不错，得生父杀人事后，便开始怨恨梁继仁，随即自甘堕落，开始频繁出入平康坊。还不单单是这样，在他出事之前，还曾经殴打过梁继仁与生母，还扬言要毁了梁家。故而没有多久之后，梁辰仲便遭遇了不测。而得到这些线索之后，朱颜的脑海中更是一团紊乱。难道就是因为儿子要报复自己，就对儿子动了杀心？梁家本身就与唐大夫人关系不错，梁辰仲的尸体上也检测出有滴水观音之毒，难不成是因为梁继仁在伤害自己的儿子期间没有得手，故而将此出卖给了唐大夫人，好来一招借刀杀人？真是漂亮！朱颜都被自己的想法惊到了，但他的想法也不为是一种很没有可能的可能性。就在朱颜思考之间，下人匆匆来报：夫人，大阁领已经下朝回来，在门口等待夫人，说是带夫人去个地方。去哪？朱颜随口问道。下人摇了摇头，小的也不知道，大阁领还在门口等着，夫人切莫让大阁领等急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朱颜起身长呼一口气，将自己脑海中的那些案情又催眠似的清理了一下，走出沈府。我们要去哪？朱颜神情不解地看着马上的沈度。沈度没有回应他的话，只是将手伸出要拉他上马。朱颜迟疑片刻，便搭住沈度的手，骑在了马上。反正又不是第一次同乘一匹马，有什么好尴尬的？二人来到平康坊，让朱颜有些意外。这里是男人寻乐的地方，他要来自己前来便是，把自己带来算什么？下了马，沈度带着朱颜走进一间成衣铺。这里的掌柜很热情地招待了二位，并把沈度之前预定的衣服拿了出来。沈夫人，这是大阁领为您定制的衣服，小的让人连夜赶工出来了，您看看合不合适？朱颜愣了，沈度把他带到此地，原是他为了他在此定做了一件衣服。您看看，这都是用的上乘仿品香云纱。掌柜的继续说道，而且上面的每朵梅花都是绣娘精心手工绣上的，您看可还满意？朱颜的手有些颤抖，抚摸着衣服上的那些粉色梅花，心头像是触及了一根莫名的弦，回音不断，嗡嗡作响。衣服上的梅花是粉色的，也就是他那日提了一句要培育出一株粉色梅花，他就记在心里了。这个男人真是越发让他有些迷了，不是说他活不了多久了吗？
为什么还要花这钱为他定制衣服呢？难道是为了让他死得好看点？怎么啦？穿上试试。沈度薄凉的声音忽然响起，将朱颜从思绪中拉回。朱颜一惊，连忙收起自己所有情感，故而无所谓道：“还行吧，这粉色梅花我喜欢，包起来吧。”本以为这件事情到此结束了，而掌柜的却是一脸意外地看着朱颜。夫人不喜欢粉梅吗？按道理说，女子不都应该喜欢粉色的吗？就连梁大人为青儿姑娘所制的衣服也是粉色的呢。此话一出，朱颜和沈度的心当下一沉。你说什么？朱颜抢先一步问道。梁大人，青儿姑娘，哪个梁大人？什么青儿？见二人神色严谨，掌柜似觉得是自己多言。小的，你支支吾吾做什么？问你就说。沈度也下了命令，语气冷的让掌柜打了一个寒战。掌柜连忙擦拭额头冷汗，战战兢兢地说道：“在梁家公子出事前，梁大老爷为懒烟阁的青儿姑娘也定制了一套衣服，和您给夫人定制的这套差不多。当时的青儿姑娘可高兴了呢。”听闻此言，二人都没说话，只是互望一眼。那个青儿姑娘可还有其他什么特征？朱颜不知怎地问出了这样一句，随即便后悔了。想要知道青儿姑娘的特征，直接去问老鸨荣追就行了。而让他们没想到的是，朱颜的随口一问，竟又牵扯出了另一个秘密。哦，掌柜的神色有些难看，当时那个青儿姑娘都已经身怀有孕了，梁大人陪着她来的时候，看那样子就快要生产了。掌柜的一番话，让朱颜更是如身受惊雷一般愣在那里。梁继人居然和一个娼妓有私情，而且那个娼妓还有了他的孩子。这么大的信息量，让朱颜一时间有些不能接受。你还知道什么？统统说出来。沈度看人眼光极准，看着掌柜的说话就知道他还有事情没有说完。掌柜的唇角抽搐，接着说道：“大哥领真是英明，就知道此事没那么简单。”说完之后，掌柜的还来回望了望，确定没有其他人之后，压低了声音道：“那个梁大人对那个青儿姑娘可是好得很呢，不仅是定制衣裳，还经常一起培育花草。青儿姑娘也经常送梁大人滴水观音。以我们这些小老百姓的身份，也不敢妄加揣测，但明眼人都知道，这个梁大人对这个青儿姑娘可是喜欢的不得了。”滴水观音，朱颜像是想到了什么，声音也提高了8度。对对对，掌柜的点头如捣蒜，还给了不少呢。朱颜和沈度同时感到不妙，而此时的朱颜已经将所有的线索捋在一起。梁继人和青儿姑娘有了孩子，故而对梁辰宠下了杀心，而那些滴水观音是由青儿所供。难道说梁继人真的是泯灭了人性，为了和一个娼妓的孩子，故而对梁辰重下手？通明馆内，雅阁中，荣追倒下的茶水还摇曳着几缕青烟，人已经坐到了二人对面。沈度夫妇二人一向无事不登通明馆，此番前来也不知道是为了什么事情，但荣追的心里已经隐隐有些不安。大阁领，沈夫人。荣追开口，不知二位此次前来所为何事？沈度的面色很是难看，要他开口怕是难了。朱延平定了一下心神，荣追，杀人案虽已破获，但有些内情我还是不太了解，想从你这里得到一些消息，不知可否实言相告？朱颜话里有话，荣追也是个聪明人，一听便知。沈夫人说笑了，即便是与案子无关，沈夫人若是问起，荣追我也定是知无不言。如此最好。朱颜连忙接话，开门见山道：“上一次找你问话时，得知你与梁继人私下有过交涉，但你一口咬定是与梁家协商梁辰重矿展新冥婚之事。如今我们就是重提，再次询问你这个问题，你还是这个答案么？”听闻此言，荣追的脸色当下就变得十分难看。事情都过去这么久了，沈夫人为何突然问起？你只管回答我的问题就是，其他的无需多问。朱颜的话将荣追压得死死，荣追双手紧握，眼神中有些慌乱。过了片刻，荣追才像是下定决心，抿了一口身边的茶水，说道：“
沈夫人就是重提，怕也是知道了其中内情，既如此，还问那么多做什么？所以当初的你真的是在骗我。朱颜的眼神变得凌冽起来，你可知欺骗、欺官是何罪名？荣追垂头言笑，案子不是已经破获了吗？如果有什么罪名，荣追也认了。沈夫人此次前来，怕不是单单为此吧？你与梁继人相见，到底所谓何事？朱颜用质问的语气问道，随即又看了一眼旁边的沈度。沈度的目光异常凛冽，两个人对答案都心知肚明。如果荣追此时说谎，沈度也不能保证他会做出什么事情。荣追平息了一下心神，言道：梁大人与懒烟阁的青儿姑娘相好，并且青儿姑娘已经为梁大人生下孩子，就是这些。梁继人当时找你，就是为了让你向我们隐瞒这些。朱颜质疑。荣追点头，就是这些。那日与我见面，并非说崭新与梁家公子的冥婚之事，他只是担心这些事情会给他带来不必要的麻烦，所以想让我对你们隐瞒此事。那你可知青儿姑娘一直提供梁继人滴水观音一事？什么滴水观音？荣追有些诧异地看向朱颜，我不知道。朱颜看向沈度，沈度微点头示意。好了，不知道就没事了，又打扰了你一些时间，不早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也不等荣追做出挽留，两个人便起身离去。回到沈府，沈度再次留宿在了书房，这也正好给了朱颜捋清案件的机会。所有的线索连在一起，朱颜也终于想通了其中缘由，可是他被整个真相惊得不能自我。虎毒尚不食子，梁继人怎能做出如此狠毒之事？朱颜深夜无眠，天刚蒙亮，便起身回到了朱府。本想在自家找到一些安慰，可看到自己的生母金氏那担忧又得理不饶人的样子，就知道他想错了。这天还没有亮，你就跑回家里，定是在沈府受了欺负。我说什么来着？那个沈度就不是什么好人。你放心，为娘这就去为你讨个公道。母亲，金氏刚欲要走，朱颜连忙拦住，我此次前来和沈度无关，你就不要忙中添乱了。我忙中添乱？我这么做的一切可都是为了你呀，没良心。看得母亲这般担忧自己，朱颜自是欣慰，可眼下之事真的与沈度无关。若是任由母亲这寻仇发展下去，沈度岂不是要被冤死？就在一家人准备要为朱颜讨个公道时，下人呼来传话，沈度已经到门口了。众人惊慌，个个口头上要找沈度算账，可人真正来临之际，每个人也是犯怵。快将六小姐带下去。金氏连忙吩咐，她要亲自会会这个贤婿。不等朱颜辩驳，下人就半推半就地将朱颜带到了偏房。沈度进门，向着二人问好之后，便开门见山道：朱颜可在？在。金氏两手掐腰，轻蔑地看了一眼沈度，但是大哥领，这天没亮，我女儿就跑到家里来，这得在沈家受多大委屈啊！我女儿年纪又小，脾气不好，而且手脚粗笨的，不如大哥领开开恩，就放过她吧。对于金氏的一番言论，沈度完全懵然，他何时让朱颜又受委屈了？好好的，怎么就要让自己放过他呢？我不明白您的意思。出于礼貌，沈度对金氏还很是客气，而金氏也是哑口无言。面前的这位贤婿官居要职，又是女皇面前的红人，他自是不能来硬的。